澳門年度科創盛事即將揚帆啟航，各位青年創業家與夢想家們整裝待發，迎接創新機遇。歡迎參加2025澳門青年創新創業大賽。無論你係初露鋒芒嘅創業團隊，定係蓄勢待發嘅企業，只要提交你嘅創新項目，經過初賽評審之後，即可爭奪總決賽嘅最高榮耀。參與者需要喺今年6月11號前報名，提交完整嘅參賽資料。初賽團隊組及企業公開組將分別設有冠亞季軍殊榮。參賽項目有機會推送到11個唔同嘅賽道外。同時今年亦增設有冠名獎項、金沙鏈接國際市場大獎、金沙最具應用價值獎、金沙最具可持續發展獎、中銀最具投資價值獎、中銀最具潛力初創團隊獎。專業評審會從創新性、可行性、盈利能力、市場競爭力以及團隊綜合能力多維度考量，確保評選結果嚴謹公正。你嘅創想同付出值得更廣闊嘅天地。成功進入24強嘅項目，更有機會參與粵港澳大灣區交流團，與頂尖孵化器、知名企業及投資機構等深度互動，開拓無限商機，成國家發展大局東風，展現澳門經濟適度多元，揚帆雙創新征程，聚力眾志新機遇。立即報名，讓黃金賽道助你踏上圓夢新征途。